我这拍干了，我操！你们在这儿说，我刚得人家幺零，你太凉了，幺四，我的幺四幺零号码，快拿过来看，拿我的自拍杆，搞快，马上，一会儿又要打喷嚏，你来吧你，打喷嚏是鼻炎的原因。他们都已经起来了，他们都已经准备走了。感冒，啊，鼻子都红了，不化妆。我最近都没化妆。什么叫做中奖没给你饮料？什么意思？哎，你看我现在脸上这个疤不太看得到了。你没填地址，你自己没填地址，关我什么事情啊？自己不填，谁让你填？屁事，自己不看私信，但其实我也不太看这种平台私信。你好，你好，大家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哦，他们都已经集合了，我赶紧刷个牙、洗个脸、擦个脸过去。哦，你们没看到，我这里才是，给你们看。算了，等会儿再看，先洗，我先刷个牙。哇，这个顶灯太丑了。啊，我关了就没灯了，算了吧。哎呀，火速把那个火速漱个口。头发乱就乱了呗，我今天不打算弄了，我觉得乱就乱呗。今天带大家去看那个，哇，昨天你们不知道我们订房间订了好久，我订房间订了一个多俩小时。衣服上是那个妹妹的衣服掉毛，我穿妹妹的衣服，她的衣服掉毛，她那个羽绒服烂了吧？应该，因为她那个羽绒服也太质量太差了。哎，随便刷一下吧，这个牙刷太差了，你看随便刷刷就出血了。
Hello， 小 P。没有养猫，说了呀，衣服上这个毛。我昨天穿的妹妹的羽绒服，她羽绒服上面掉毛了，谢谢。她羽绒服一直在掉毛啊，她羽绒服质量有问题。谢谢小 P 姐姐的突飞猛进。没在车上，因为我昨天说我可以起床就开播，然后你说但是你不想，然后我就今天就起床就开播了呀，我刚起来。哦呦呦呦，我玩不了，你想让我失业是吧？哦呦呦呦，嗯，就洗个脸，擦个脸。我昨天晚上最后一次眼药水忘点了，补上今天。我也不洗刘海了，就这样吧。会不会等会儿越来越油啊？我的刘海。这不是在酒店，这是在你家吗？静静，阿爸，我是来拿水给茶叶的。我开了一瓶。啊，剩了一瓶啊，我这还有纸不错。哎，你居然给我的那个放哪儿去了？我给你啥子哦？失业的。洗脸布。洗哪一个嘛？不得就。找到没？找不到柜，我柜里拿个面，进来我。那一个拿一个吧。进了。我还想去把房子租。说我昨天我们订房间订不到，自贡房间太少了，酒店太少了，然后我们今天晚上大家要住两个酒店，因为有一个酒店很好，就是性价比很高，你不知道，我等会儿给你们看你们就知道多离谱了，自贡那个。爸爸，你下午要得结尾，我们要多亮九点嘞？不晓得。哎，咋个给你上次给我的不一样？这是另外一袋了，那袋用完了。哦，爸爸把这个垃圾装起来，这个。那你弄起一个。这你爸爸弄的，我晓得了。
我们今天去自贡，我到时候给你们看一下自贡有多离谱，自贡太离谱了。没吃饭，我刚起来。自贡那边，七天哦，七天都要1000块了。汉庭也1000块，汉庭1000块，汉庭酒店，妈呀，全季酒店1000多，哦，汉庭没有1000多，汉庭好像是800吧，7点还是800？什么还行啊？哪里还行啊？我给你们看有多那个，你就知道了。7天，我觉得7天就是300块钱的啊，7天就是300块的，最多就300块啦。自贡不知道为什么住宿那么贵，超贵。我觉得你7天再怎么也不是那个价，7天300你抢吗？哼，我不知道啊，我觉得7天最多也就300块了。我觉得7天汉庭比7天可能稍微贵那么几十块吧。这盐灯会，哎，不是这么贵吧？哦，对啊，我肯定说的是7天连锁呀，全季就是400多的价哈，全季就是400多的价。我出差还是比较常住全季的，全季啊，橘子水晶400多，全季400多。太贵了，全季还可以，但是自贡全季都要1000多哎。然后我们昨天挑了很久，挑了一个，有一个酒店，它的装修和价格我觉得是能匹配的，但是那个酒店只有2间房了。然后妹妹就说另一个酒店，但另一个酒店要开有30多公里，要开半个小时。就是距离那个刊登会哈，全季怎么会是5星啊？全季不是5星啊，全季就是也是那种连锁的便捷式那种酒店，出差住的。我到时候给你们看一下，你不知道，你们知道学校周围的那种房子吗？那种房子，学校周围那就是平时你们大学生，就是学校周围的那种。房子，就是几十块钱一晚上的那种，就是70块钱80块钱一晚上的那种，就是大学周围的那种。你知道自贡多少钱吗？560，500多，就那种装修，妈呀！我等会儿给你们看，我这样说你们肯定想不出来。超贵，待会儿给你看。等一下，我今天可能车上不会太播吧，因为我不知道哎。我上学的时候住过吗？肯定住过呀。对。感冒，我爸会说我感冒，所以我都不在他面前擤鼻涕哈。到了，不，不呢。哎，你泡我。这个劲儿买的好好啊，我觉得。就带着了呗，要走了。我
昨天晚上盯，我之前还跟我妹妹说，我说我妹妹，我回来的时候她就说看酒店嘛，然后你爸，然后我们不是我健康，我爸给我打电话，我昨天4点睡的，但是我前几天睡得很早，昨天睡得比较晚。哇，我跟你们说，我昨天看完流浪地球之后，我就是流浪地球的精神股东，从看完之后我就开始一直在看，就是他的票房到底怎么样，我都为他操心，你知道吗？我昨天看完就一直在为他操心。走，哎，你说完了的，我还说是不是点的那个叶婆婆，哦，可以啊，那我就点去排队了。 OK， 还要排队啊？有人排不开嘛，但是你现在去市中区肯定可以啊，可以啊，就吃就这些，吃完中午饭。阿开门没有？那你把门开了噻，开了就可以了。流浪地球火鸡电视，什么叫火鸡电视啊？谢谢阿弟的兔宝宝。啥子嘛？早吃几分钟都可以。不是，他意思是说，他东西放在酒店头，两顿吃饭再点车上去噻，点车上去不费事。干杯，我的朋友。什么火鸡啊？为什么你们都知道火鸡？火鸡是啥呀？我是火鸡水友，流浪地球。火鸡主播，我们都是火鸡。啊？火鸡是什么？谢谢梦中吃的飞机。我没看三体呢。我大学的时候看小说。没有啃下去，我就看了一会儿。妈，嗯，我在妈妈那边哈。嗯。妈妈把东西夹走啊。啊，夹走嘛。好。你坐不坐？我来夹一个。哦，不坐不坐。妈，哎呦，你这个都没收的嘛？哪个？那是因为还在充的嘛。那个我晓得，我会说的。这个手机放这儿，这两个都装这儿里头哇。哎呀，都装这儿。你的身份证捡好啊，我今天看你丢桌子上了。嗯嗯。嗯嗯。身份证。我看看丢的哪个外头的。算了。嚯，你这字写的一塌糊涂。这个就是买的好。走。万华。王在。万华在。你在哪里？三体不是一天一节吗？为什么会等得难受啊？一天一集。谢谢梦中吃的飞机。谁翻盘票？谁了？咱没吃完啊。哦。要那个。
来，你的卡壳。没喝完都。好长时间。哎呀，拉嘛，马上就下来。走吧。哎，你们杯子不就不要了？趁着五花肉在锅中炖煮的时间，吴大姐准备教味道调查员调制灵魂调料。先弄哪个？我真的好奇，小小的一个鼻子怎么能有这么多鼻涕呢？只有这么一点大的鼻子，这么多鼻涕。哎，他下去了吗 ？OK， 干净啊。咋了？我喝好多水呀、啊。这个包包拿给我们拿，我拿。这个里头还有的嘛，来。嗯，拿着。要不要喝那个？不要了，走走。走，路边。我们是直接下副业。OK。我们去放东西了哈。因为我上有吃嘞，干副班。没网了，要去地下了，朋友们。之前有人一直流鼻涕，去医院检查才发现是脑液漏出来了。什么东西呀、啊？大部分是水分，蛋白遇水会膨胀十分。怎么这个电梯到这里居然还有信号啊？奇怪。再见，火鸡人。我想要你那个围巾。车上。嗯。我操，这你们都知道我住在哪里啊？好牛啊！记得把房卡拿下来哈，你们。走了，走了，钥匙拿到没？在那边。哦。哎，不是走这边，走那边。性价比最高的酒店。我说，他们说我们住的盘龙银座。我说你在，我说咋个看得出来住了？他说这是性价比最高的酒店。哎，这个哇、啊。妈哟，他不得一楼嘛，好重啊！准备流浪到那个金星去，金星、木星、水星、火星。我今天定的也是，我昨天看了一个多小时酒店，最后决定的。哎，你在哪儿？我们在楼底下放东西，也副业了。我给你们看看。哎呀，我不是，我不该把这个。我给你们看一下昨天在自贡订的酒店啊，算了，等会儿吃饭，等吃了，等饭的时候那个吧。哎，哈哈，你妈妈的爷爷找你们去，开不开哇？哎，你们上去嘛，我那个嘛。你哪下来？你们上去噻。没收我钱。你们上去结账噻。好。开票。今天开就开不开了，两千块钱就够了。我和杨姨下来了。哦。腿没哦，没腿。等会儿先要上一楼的嘛。露露。对，我这里是半夜。露露。这地下有信号。哟，不晓得咋的，昨天下来不得信号。他
昨天下来不得信号，但是今天下来有信号。他比较肯定淹了，淹了啥子地方山吧？一般说，这底下一般都不得信号。你挡到我的光了。这里这里 ，this way this way。Here here。Come on come on。Go go go。不得。哎，他们在哪里？都在这儿。我已前往地下城避难，已取得地下城资格。退钱没得事。他又不进去，路板上去。他不进去，等一会儿，等一会儿再开车去。哦。开票。好重，好难。我们还要去取东西的嘛，是不是就在门口取嘛？嗯。是不是把东西丢了？这个还能吃吗？不，你。那走吧。走吧，我们上去吧。我早上起来喝了一瓶水，马上要喝一个旺仔牛奶。肚儿都对呀，我说我吃不下了呀。你不哎，你不是拿围巾的吗？嗯，来了。爸爸，哦，后座啊。不搬后座了，不搬。没事，我自己拿。不搬后座了。我拿一个，拿个围巾。那个围巾，他这个围巾戴上我就没那么漂亮了。啊、头皮。还、嗯、拿不拿啥子东西？不拿了。那个停车卡得给我转哈。停车卡。哦，就是。不得，出去要给钱。关羽，关羽没了，你没拿。俺的手机呢？走，哎呦，好累哦，稀巴烂。手机找了没？哪手机不在？哪手机？你坐着呢，你藏着。找我。习惯了你就不用。抓住。你闻到路边味儿了？没有，我得那个看选手。看你踩了，你就到处乱蹦。就这一户口儿是吧？不晓得的。手腕叫倒拐子。二十四小时台球俱乐部，都说都来台球。多得来。嗯。多得来啥子？多不来肯定。这个打一个好。啊。只不过打一个好。哎呀，我这个脸上这个疤好烦哦，好久才掉嘛。啊，眼睛越来越亏了哈。哦，撒锅了说，走。开票。哦，开票。还有那个嘛，还有押金的嘛，给了押金。押金他自己退。哦，开票。停车卡。停车卡要给的。停车卡我拿了。就再开车多噻。开多也没用。不行，我发给你。啥子？嗯，还要那个。哦。要你我给你看哇。哦。接提在单位名称搜索就可以了。啊，你。七百，哎，七八百，反正一千三嘛。哎呀，人家是好多就是好多，你还穿好多就好可以了。哎，你到处乱跑，走，我们自己。走，我们自己。
发的你邮箱。哦，是要去试试。0858。那你要填我手机号。好，发过去了，它会自动发的发给我们吗？你们要电子发票是吧？啊，电子就可以了。好的，我看一下哈，我看一下有没有你们的那个，这个一般不是还是好几楼的？交通银行股份有限公司，四川省。就按时开嘛，单位是。哇，他来的走得这么慢。可以了哈。好。嗯？他该找。还匆匆走。它是暴冲狗，你这个围巾可以掐起，我晓得可以掐起，但是我发觉我戴了围巾不得不戴，好看不戴要好看点。开门吗？啊，开了啊。啊，那没有人啊，那就是大家都是去过吃晚上，早上都在家里面吃昨天晚上的剩饭的嘛。哦，根本不需要排队，真好，不用排队。五位。我不要站我位置说，不然不坐中间，不然走。你坐那儿，走去捡菜。捡菜？串串啊？啊。你们还要不要点好吃的？还有甜点，有冰棍儿，有你要吃啥子？你要吃啥子？啊，大中午的吃串串啊，钵钵鸡。哦，钵钵鸡啊，那不是台糖进去都没有味道啊，它的热烧的都是这种的哈。啊，好吧。钵钵鸡。什么肚条牛肚。有没有牛肉啊？哦，这个是牛啊，这是牛肉啊，都看起来一点都不牛肉。有两种味道还是我们要一盆就够了。不是要一盆，就是你自己想捡，你要不要从这里吗？有点心思。可以。那两种的话。是不是要给两个底料钱嘞？好像是吧，我不晓得。没什么想吃。要红油。好油啊！要不要红？要不要藤椒嘛？那你把这个拿过来。好油啊！看着，这大中午吃这么油啊？好油啊！受不了太油了。刚刚问了你的，你又说可以，要不然就换一个。不是，我以为这里是吃那个的，不知道是吃钵钵鸡的，但是可以点别的。啊，对对对，还有别的，我看看。看看，我可以点抄手有没有嘛？哎，鸡汤饭可以嘛？我点鸡汤饭吃。我点鸡汤饭。还有
种臊子蛋炒饭，有青豆儿啥子饭，招牌鸡汤饭。我吃鸡汤饭就行了。好了，鸡汤饭配钵钵鸡是最巴适的。我要一个老汁儿，我买的那个对那个盒子的底，不算扫码点。那等会儿扫码点吧。乖乖哦，没什么要拿的啦。脆口条是什么、啊？菌干，等会儿拿点。点点小菌，拿点菌干差不多了，不要拿太多了。这个是菌干啊？这个不是啊？那它这就是菌干，你看这个菌，不是、哦、这个是这是菌片儿，这个、没脱的嘛？没有。你看这就是菌干。嗯，拿点薄的嘛。哎，你要薄的，我要这个厚的。因为我觉得这个可能不入味儿。哦，那就少拿点嘛。这个嘛，好了，差不多了，待会儿可以再加嘛。素菜没什么素菜了，行了。啥子三元一人是啥子意思啊？嗯，汤底。汤底还要一个三块钱一个人啊？不是三块钱一锅吗？他那个锅底要三块钱一个人，三块钱一个人，他居然不是三块钱一锅。对啊。钱了。哦，妈妈的点了说。然后有个炒饭嘛，可以。然后有老汁粉丝。哎，我吃个老日本的就是，我都不吃了。没加过来，你来扫，你来看，你拿来，你给我扫嘛。我不要饭，我吃个老日的就是。不要饭呀？吃个老日，换个口味。我要换口味，把胃养胃起来。你要炒饭吗？我没钱。耍啥子嘛？这个是，我哎，你抖音上都看到了。你看嘞。老汁粉丝哇。对。这是峨眉山啊，排索道啊。新学生也是，都差不多。峨眉山排索道的人这么多，还好我们有先见之明，没有去哦。点一个这个。它不是三，它不是香油三块钱一个人，它是汤底算的三块钱一个人。这个是三块钱一个人的汤底啊。哦。你看到没有？它是按三块钱一个人算的，虽然说就这么一锅，但是还是我们五个人，它就是三五一十五块钱的锅底，好贵哟噶。啊，对啊，它是按人算的。他是什么？他这里哎，还有鸡汤银丝面，哎，鸡汤银丝面。下午就吃，我就吃老汁粉丝还是老汁荷包蛋？粉丝。我找人要鸡汤饭哇？鸡汤饭？哎，鸡汤饭，我鸡汤饭。我你们吃啥子？哎，他吃蛋炒饭，他吃臊子炒饭。我吃啥子？你吃啥子？给你。我吃老汁粉丝。哦，但是他说是因为这个是一次性锅底，所以说才这样收费的。哦，那还行。老汁粉丝啊？你不吃饭？你吃的老汁粉丝，我吃免费。还有你老汁粉。来，我给你们看一下自贡的酒店有多离谱哈。我给你们看一下自贡的酒店有多离谱。那我直接吃饭吧，我也想吃。再点一个这个，再点一个粉丝肥肠哈。你不晓得自贡的酒店好离谱。是，我晓得。你看啦。你们姐姐说的吗？对吧？他们姐。你们姐姐呗。不是那个，我给你们看一下。来，我们看一下。立峰平时就是400多500的吧，然后。这个算可以的了，就是这个算是就是这就是400-500的嘛。然后给你们看啊，十三开动啊，这个还行，但是这个就是有三十多公里，很远啊。
这个就是30多公里很远。但是装修那些，因为我在上海住过哲飞，2016年的时候我住过哲飞，还可以，但是就是有点太远了，最后没有订这个。嗯，给你们看一下全季1300，全季1300哈，全季平时就是400多的酒店，1300。对，我们的主食上来。但是还可以，全季。嗯，我给你们看那种嘛，比如说，我看一下，给你们看个。哎呀，我给看那个。哎，看一下这七天酒店700多啊，700多，给你们看一下七天。哎，看一下这个，但是这个300已经很便宜了，这个300很便宜了。对，全季都1300，可能就是几十吧。你看一下这个七天800块，7天800块。啊，这防护栏，太巴适了，这800，打死我都不会住这种性价比极低，他不配。哎，你把我腰龙骑到这里身上啊！等一下，我就是觉得我腰这个，哦，哎，后面还有这个我腰不到死。你们看一下那种特别地方，看1300哈，这个城市便捷酒店1300，好，这就是七天那种装修的嘛。对呀，不知道以为一线城市呢，自贡啊，这是自贡。而且它自贡的，可能它这个城市的这个，它都没得啥子那个。像乐山这边就有很多民宿，装的还不错的。你知道它这里的民宿多少钱吗？1600块钱一晚，1600两室一厅。哎，在成都住个两室一厅的房子，一个月才2000块钱。你自贡你1600一天晚上，而且装修西撇。我真的是我，就是因为我昨天看到我都傻了。看一下啊，700块钱的这个酒店，哎，700。门头是这样的，700，我觉得他也超出他的正常范围太多了吧。啊，你看看这个自贡也太贵了。但是最后我选了一家还可以的，你看看汉庭1200哈，我真的没想到汉庭能给我涨到1200块，汉庭1200块哦，但这个汉庭看起来还可以，但是1200我觉得，那这个建议这家酒店改名叫橘子水晶吧，不要叫汉庭了。我对汉庭的印象就是300块。这是我也点了一杯。啊，在我们最后订的那个还可以，我给你们看一下。哦，这个本来我觉得还可以，但是。这个是房子，他包不用的。来吧。来，鸡汤饭，怎么样？哎呦，真的是。嗯，好吃，好吃，好吃。好吃啊，是不是嘛？它螺蛳的这个蛋炒饭就是有一种特别的味道。汉庭平常200多，贵600。我给你们看一下我们最后订的吧。啥子？我晓得。饭的嘛，你我不能说吃了，这反正你就吃不起。哎，有这个电竞酒店的嘛？哎。这有电竞酒店，你还没错过了。电竞酒店，自贡电竞酒店还有点可以。看上下铺，我们前几天不晓得昨天没看到。我们前几天有想去住电竞酒店的，上下铺五个五人房的那种电竞酒店，你知道吧？因为我妹夫他想打游戏。啥子东西物业？哇，这个付款啊，可以。哎，我这点的哟。点的好，回电。我给你们看看最后订的酒店，稍等啊，我调好了。这个是给他们订的，稍等。嗯，好吃。但哦，这个酒店我们订了一个，这个酒店订成1300多，还行吧，就是我觉得。他能够，就是我觉得我不等一下的，我刚说完的，可我觉得起码他能够值这个价哈。哦，不对，我订的是这个，我订的是这个。这个是套房啊，1300订的这个套房还可以，然后另外两间房订的更好，我跟你说，另外两间房更好，给你们看一下。上一个。
这个是我觉得可以，这个才700多呢，这个755。这个装修就是那种设计师风格的装修，我觉得还可以。波比，你看这个设计师风格的装修，我看这个拖鞋我就觉得，哎，这个肯定不错啊，这个拖鞋一看就不错啊，这个不错吧？啊，这个还可以。然后这是其中一间房，这是755的。然后订完之后另一个立马涨价。然后这个是790多的，就800块的。我觉得还不错。我看酒店好坏我都看拖鞋的。这个就是比较有，这个我觉得就是有点类似那种设计师风格装修那种偏工业风那种吧。这还可以吧，你看这个还可以。这个比那个汉庭1000多的好多了吧，只是它只有两间房，它只有两间房，所以我们今天晚上大家要分开住了。主要我主要是忍受不了住那种，就是我花1300住了500块的房，我受不了，我觉得太吃亏了。我要你了，我好工作直接是不要回来。其实1300那里当时是准备订3间房的，但是它只剩一间了，没办法，就是它，我觉得性价比 OK 的，就是这个价钱配得起它的那个的，都只有一间房。是最后选的还可以啊，这啥子存券啊？波比。不是上过你，存券它很厉害。它的颜色也好吃。这个老郑弄得好好啊！我给你们拍一下吧，饭还没拍呢。这是手工薄饼，手工薄饼。醪糟，这个醪糟粉子不错，有点好吃。你说要看谁就看谁啊，哎，这不给你看。这个辣冰粉是谁送的呀？啊，你好，什么时候送的呀？这个辣冰粉，还有这个系好安全带，什么时候送的呀？谢谢辣冰粉的告白烟花，哇，谢谢骆雨婷的辣冰粉的告白烟花，他告白烟花写的什么啊？哎，为什么我刚刚没有看到呢？为什么我刚刚没有看到啊？天哪，这么大的礼，几分钟前了，我在干嘛？我为什么没看到啊？坏了，你还在吗？我还在看酒店的时候，但是我一直看着屏幕啊。Oh my god， 你还在吗？辣冰粉，那个时候我在看酒店价格。啊，奇怪了。谢谢辣冰粉的告白烟花，谢谢我们辣冰粉。那安全带什么时候送的呀？安全带他跑路了，天哪，啊，他跑了。也是那个时候，
我这也比我这样，你忘了，真是。啊你怎么想那么多姜呢？有吗？有啥？爸爸他真走了。哎，有谁啊？你不在，我也说。早上的钻粉和飞机，为什么我也没看到啊？坏了，坏了！哎，他关注了我哪个水友啊？不会是浩南锅吧？你比昨天那个火锅就好吃，冷了主要是干哈？它这个有点儿就是温热的。这个有，这个有汤底的。这个料要出去。嗯，哎。关注了折断啊，那应该是谁的小号吧？这个是啥子？牛肉吗？大家播跑一下。我吃了鸡汤饭。今天他这个餐厅就在你们旁边啊。啊，重庆的。哎，就是边边儿。啊。不是，我感觉他这个都是刚泡下去，咋这么入味呢？只有三块钱汤底。他不是刚泡下去，他可能是烫加热了一下，所以是温的嘛。他没有干起来。是吗？你只有三块钱。每个人三块钱。嗯。他把牛肉。为什么狂刷我？哇，很有味道。来。直接吃，直接吃。直接尿尿。哎，你快点吃。没有味道吗？这个牛肉有味道。牛肉有味道，不得，他吃的可以。我觉得还是素菜好吃。可以，可以。这个蛋蛋。Yeah, yeah.
谢夜晚逛大街的71束玫瑰花。你吃的吗？这台儿分的多。谢谢逛大街的玫瑰花。哇，谢谢夜晚逛大街的飞机。妈呀！他店里全买啥呀？谢谢杭州利群的幸福券。恭喜你出货啦！谢谢可爱素颜的办卡。火箭乘以二，猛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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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几个组不组完？没吃，没玩。怎么说？我猜成是不是你负责宝地？没亏，不亏就是赚。我起床的时候我不觉得我的刘海油，怎么现在看着就有点油？两千出三千，那是没亏吗？那是血赚的，那不是血赚。那个没吃啊，这个。哦，好。谢谢杭州利群的钛金飞机，谢谢胡椒一的爸爸所降的兔年飞机，谢谢椒一的所降爸爸的飞机。要不要我也给你？要不要？这个就是很好吃啊！主播的户不是说主播吃这几天除了吃就是吃，是主播的户外只有吃，主播的是户外只有吃。我估计你吃不完。我来来来，哎，刘芳，我找你，我给你咬着点儿，哈哈，你咬着嘛，咬着咬着不错了，黄瓜，阿嫂，你把介绍给这些螺丝吗？是，还有啊，哎呀，掉身上了。这个，把这再比一下。这个还给白鸡哥。我估计你们不得吃。好浪费。我昨天一个人啃了一盒，看电影的时候。我觉得好吃。我吃两片儿。吃个莴笋。不油。哪有不油？确实不油。没什么味道。要腻一下。腻了。爷爷在味道。爷爷好有味道吧？我吃的也不油。这个好吃，越来越好吃。好吃啊，爷爷味道很大。真比强哦，是哦。
是个叶婆婆。姐妹，你的背上。因为他这个背上面只要粘。抓着牛肉。妈，藤椒比红油好吃。我们没有点藤椒，我们点的红油。这个有没有牛？要不要？我今天早上连买的这个西兰花，我全家吃完。真的？早上吃啥子？一个小包子，一个馒头，以及油条，一个鸡蛋，一杯豆浆，然后有菜嘛，再吃几颗花生米。我还有个一儿，还有个一儿吧。哦，还有个黄两个是啥子？我吃了两个一儿吧。两个长条条的比较普通。东巴，东巴，巴，有点少卖，多吃点东西。然后。花生米嘛，豆浆喝两杯。我们还怀的，这个天气有来，我也能吃。我们我说嘛，我们给我还后头回来，我还给鲁班去接了一杯牛奶。少了。他只喝了那么多吧？鲁班那个鸡蛋，我还没有。那块那块那个那些早餐那些牛扒那些你们肯定没吃嘛，你们今天也没吃，然后就我只放了两个鸡蛋，来我一个卤蛋。卤蛋要吃鸡蛋啊？这个又不能吃。他吃蛋吧？他吃一个蛋。你莫说，就是我就拿两个鸡蛋就对，来我一个卤蛋。你要不要？你要吃卤蛋？我吃完了。是点我妹妹的醪糟粉丝。不是。老这边的干这个好吃。鸭肠，鸭肠，鸭肠。好、吃点鸭肠。鸭肠。这个醪糟粉丝煮的好好啊，5块钱这么大一碗。我自己煮都煮不出来这种醪糟的味道，它是很软的醪糟。嘿，哪天吃饭嘞？晓得大家在说你说，哎，不可以吃。你们闻一下。蠢蠢欲动。这是八点起的。哦，这个没。准备弄开干。鲁班刚刚已经去舔了。乐山大佛昨天拍过了。不好吃就不要吃了，爸爸这个饭。爸爸不是说多油的吗？你怕是说反了呀，七哥。加油！还有几块？西兰花。你又吃好的。哈哈。鸭肠的味道是什么？
饼干，饼干，饼干，看到没有？这不是饼干，都是饼干。那这个呢？大饼干，那个竹竿片片，那个是那个是饼干子，一坨坨的饼干子。这几条真没有问题，你真吃这个？那没有问的。他问过有，没有口水的。我这个也太油了。还是你粉丝好吃哦。哦，好脏哦！嗨，一回。亲自，亲自高人来推荐，来推。那叫复兴油。复兴油。看你的复兴油，恼火。男人。啥子嘛？男人就是。看你的复兴油，你心动嘛？我也有一个人放这么不得喝放这么不得喝我不得喝我不得喝对哎，这儿又不得茶摊儿啊，下头又不得，对呀、啊。你早上起来没充电过？充了。哎，你妈的，没充电到了吗？Thank you.
吃完了该睡觉了。没有位置，大哥，左边应该有人了。哎，你看这哈人就多了，现在几点？12:30。可是因为我们来得早，来得早噶。哦。主播没有小兔。谢谢。双眼皮好看些，双眼皮看起有神奇，你不觉得吗？你看上这是，就是不是看你眼神温柔点，你不觉得他那个双眼皮很强势？印度啊，对吧？真的，他双眼皮很强势。小杜怎么生气了？我没有在成都，我在庐山，庐山的庐不是庐山的庐，庐山的庐不是。庐山的庐不是庐山的庐。不是庐山，是庐山。庐山不晓得说。庐山。我不是庐山人，我怎么会是庐山人呢？这么臭的卤板你还抱在身上？昨天让我抱惨了，抱到卤板你你们你妈说的觉得昨天卖吃的那个便宜了。哦，我大肆往前撵，撵穿了都不见了都。你们是这边，我们是这边。好久啊，你那刮那个的时候，你那刮刮我的头，哈哈哈哈哈。他们说的累，为啥子抱着他呢？不能喊他地下走嗦。他走得慢，你们跟着啥子急呢？啊？不是我们的。我们没点。哦，我吓死我了！我说那么多都吃饱了，谁还吃得下呀？下午，你说路边，我也吃，我今天没吃。谢谢笨猫一只的办卡。还现在都已经在等位了。等他，等他，我也是嘛。我是要排队啊！妈呀！我怀疑他们都在拉屎。哈哈哈哈哈！那喊他换个地方窝嘛，他憋不夹夹不夹得到嘛？出去多少得啊？那喊到酒店那儿嘞？他就在酒店。哎？酒店。哦。哎呀，滚开！他们是好点钟开始，他们说下午就开始了，但是下午看不到灯，下午，就是差不多7点钟天黑。买单，等他自己来弄嘛。我算是喊我姐。
行。我哪里有35啊？别乱说。他们这个也是吃好多钱的，哎，不是啊，不是啊，还是好钱跟钱钱。哎，结账结账，你妹子你去买啊啊，好吗？啊，我们一起去买。你妈哟，一起去买，一起去买。总不能出来所有消费妹妹买单吧？哎，我头发好油嘞，看到你把你的果果给我用一下吧。对，车上。嗯。好几天没洗头了，因为我的头不能哦，我大年29洗的头，也没几天嘛，三天没洗，明天可以洗了。这是好钱嘛？你给我收了就行。我来。老板，来加油站排队。哎，23号都一共消费130了。哎，好。喂，好钱？136。我说看一下。盐炒饭18，老汁粉丝5块。不哦，手工饼5块可以的嘛，这个价格。鸡汤饭9块可以，粉蒸肥肠20，钵钵鸡吃的最多嘎，钵钵鸡贵，差不多嘛，两个人得多少？嗯，走嘛，东西都拿着了哇，我都不晓得拿啥子了，好香烟哦，他那个鸡汤饭才9块钱，他我们吃的最贵的就是钵钵鸡，吃了60。嗯。我的粉丝便宜，昨天的便宜，把扯了就是，走嘛，好像烧糊了一样。别烂了呀，打铁盒给你打身上的。没有，打铁盒在那么远，啷个打到？这样子光好一点。馋我一条。这样子光好一点，我们倒着走。5个人啊，还有一个人去拉屎去了。哎，今天有点冷噶，还好。我也想拉屎了。啊，你也要拉屎？我下去。你们能不能夹着嘛？你能不能夹着？夹要夹2个小时啊。夹嘛。只要不是拉肚子就夹得到，拉肚子夹不到。我今天没拉屎。那你去网咖上嘛？哎。有网咖，你去网咖上嘛。他就在这个哦，他也在网咖。哦，行嘛。我也夹一下，我不拉屎啊，我这几天拉了很多了，拉不出来了。我跟你们说，你们可能都不知道哈，就是呢，这个。哎，这个他们就是免费，这个充的地方可以充的。你是不是不晓得啊？啥子？这儿都有免费的可以充。嗯，这是免费的。你要一直在这儿站着吗？对，就是只不过要。被骗了，那个充不了。不知道为什么那个。充不了呢，好奇怪。理论上是可以充的，不过呢，对，我正想说，我说不过呢，啊，这里有插座啊，这里有插座，啊，也可以充。OK， 看了一眼，已经充上了。你东西可得起，不要到处丢。上课上到你们在这儿的嘛？他们上厕所，你们去不上厕所？爸爸去不上厕所，我可以把路搬切的，来嘛，哪个嘛，切噻，哪个嘛，切嘛，你把路搬给我嘛，哎呀，我怎么能可能切不住他嘛？八斗我都牵得住，我牵不住鲁班，你在开什么国际玩笑啊？
我切的猪蹄，我把哪个说扒都不跑，扒都爆冲狗哈。拿来嘛，你去上厕所嘛。我想不想去看楼盘的小妹儿？建议把上海家里的电动车也带过来充了，充不了，那个我的电瓶车没电了。我回去要给它充电的话，我只能把那个电瓶从电瓶车里面拿出来，然后那个。嗯，那个电瓶很重的，我不行，家里没有特斯拉。哎，昨天我们看到的那个蓝图梦想家那个商务车，感觉还可以，混动的呢，还是准备买一个，妹妹他们准备买一个，以后出来玩好的那个。谢谢小屁姐姐的兔飞猛进，谢谢小屁姐姐的兔飞猛进。哎，大家，我们二星人头上满了吗？我们的二星人头可不可以上一下？还差十一个人头，把手里的大气送一送吧。小米，哎，对哦，小米不是不到40万吗？我怎么记得是40多啊？50。昨天中奖，今天就开车，我中200块有什么用啊？大声地说，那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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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可以改变。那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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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可以改变，改变的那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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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团购还可以砍价，我团什么团购啊？没有，我在欣赏我昨天的抖音啊，看起来很有。我说句实话，这一条和这一条同一天拍的，但是你不觉得这个拍的没有这个手机拍的好看吗？我感觉手机拍的比较柔和一点，比较好看一点，相机拍的太硬了，就是那个，因为相机对那个光的要求很高，你知道吗？然后光一看就。光不好就那个，以后还是用手机拍吧。主要是我用手机拍，我又觉得手机对光没什么要求。手机，主要我又觉得哦，我还拍了一个还没剪完呢，剪完了今天发。鲁班过来，鲁班，哇，鲁班听得懂我说，怎么回事啊？我以为，哎呦，鲁班过来，他在看着电梯口等爸爸，妈呀，鲁班，哦哟，坐得好端正哦，鲁班，等外公，哎呦，妈耶，鲁班，这儿吃嘞，哎不得，被骗呐，鲁班，吃嘞，坐下，来，给你吃个空气。你们今天上的课，叫他们上二楼去。鲁班，吃嘞，请你吃空气。这是真的有吃的了，哦，做得好快啊！
吃不得。问你免低点给他问，不然他说他给你一下给你舔了、哦，问戴戴说，来给他舔戴戴嘛，他不喜欢。他看这儿，看你手头的。我都趴到了。骗吃的。一点点。问，问，问。喂，你这是随便的。鲁班是女装大佬。她只是女的。我是意思是说，她看起来很像。哦哟，她走到那儿跟到你那儿趴到那儿。我说，我说。哦，妈妈给鲁班带零食没有嘛？等会儿给他零食嘛，那等会儿给零食给他。我给你们看看巴豆吧，巴豆也很可爱哎。巴豆出来玩了，巴豆，哎，慢慢走，走 ，no， 好，这边，哎呀。嗯，好，这边，慢慢的。没了，只发了20秒给我。巴豆也很可爱啊，巴豆不可爱，这拉屎可爱吗？可爱，胖了不会那么胖了。哎呀，巴豆，我的巴豆！哇，穿这个衣服显得我好魁梧啊！你看这个衣服显得我肩膀好宽。什么巴豆总是和爸爸联系在一起啊？谁说的？没有，这是你们对他的刻板印象啊！这是你们对我小小斗的刻板印象，不许你们这样。啊？啊？还给我上首页了啊？啊？啊？哦。哦，这要是手机拍的那个就好了。不过手机拍的它就截不到这么干净了。手机拍的那个就视频就不能用来做封面了。给你看一下手机拍的是什么呀？手机拍的这个背景太乱了，它根本做不成封面。不像我那个白背景啊，你看。这个他怎么弄成封面啊？背后这个，你的封面没我们去找你的封面的问题吗？是找自己的问题，去想一想是不是自己哪里有问题。这是张雨绮啊，这不像，哎，就是啊，我刚刚打开就是我呀。你的封面没有我的话，你试试把这个。哎，把这个挪一下，哎，试试把这个挪一下，哎，是不是就有了啊？挪一下是不是就有了？挪一下不就有了？你不挪，那怎么没有呢？你要把它翻一下好吗？你看，翻一翻，没有，再翻啊、哦，哎，过了，再翻一下，哎，怎么又过了？再翻一下，哎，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哎，这过去啊！哦，这是我呀！啊，咋了？
没有你自己找找自己的问题啊，怎么可能没有呢？我靠，唯一三个封面，一个是，他们仨。一个是熊出没，一个不就是我吗？想见你，只想见你，未来过去。什么斗鱼专门给我推的？这是 B 站，这是 B 站，这不是斗鱼啊！斗鱼管不了这块啊！斗鱼怎么什么叫 B 斗鱼专？这是 B 站，这不是斗鱼、啊。你在说什么呢？想见你，只想见你，未来过去，我只想见你。穿越过千个万个时间线里，人海里的你，设计的逻辑心机，推理爱情最难解的谜，会不会你也和我一样在等待？也许我愿你。没有，首页这个推荐图，这个 banner 图是。不是大数据 ，banner 图怎么会是大数据呢？下面的这些才是大数据 ，banner 图是固定的 ，banner 图是固定的，好吗 ？banner 图是固定的 ，banner 图是固定的 ，banner 图是人家设计的 ，banner 你以为随便上啊？你以为随便上啊？发个动态吧。等一下，我的哎，等一下，我发了个动态图，然后。然后我发现我这下面的这几个视频有点那个什么大肠啊什么七的八的哈，不是，一个是这个，一个是什么顶级大肠，保留顶级大肠的味道，我已经发了。大数据是这样的，大肠和小肚。哇，我想去豫园跳一个这个舞，就好漂亮啊。好喜庆啊。哇，好喜庆啊，这个主要是我觉得好喜庆啊，好喜欢这种喜庆的感觉。好喜庆啊，再说吧，
我本来其实是要去拍那个财神的，你知道吧，春节的那个财神，但是呢因为摄像没有空，就只能拍照片，我不想只拍照片，我想拍照，我想拍视频，然后就没有约，因为我觉得也懒得跑嘛。走吧。你们那去？我说，你们那去。哦，我知道为什么了。你看你们的推荐是不是这个视频？大数据的视频就是首页下面，但你往下滑，哎，还是。这儿呀，还是有我呀，你们为什么没看到我？是不是因为你们没有往下滑呀？你往下滑不就能看到我了？怎么回事呢你们？来了，都搞完了。那个是 B 站的活动，不是说没看关注就看不到我啊。上车睡觉，上车睡觉维力帽子戴，然后从那帽子戴起。哎呦呦，那个呢？停车卡呢？拿给罗威了。哦，罗威去了，来威。哎，拿给罗威。罗威。嗯。罗威威。哦。你看到了吗？一条小盘盘。小团团，有点后面抓狂了。不是，不行。看看啊。来，谢谢你。大哥，不对啊。这是到负一到负二的嘛？这是转一圈就找得到出去了。风风来呀，在每天里呀。应该是右转，好像应该是右转吧，应该是下丘啊。脚都麻了。你说多喝水，多吃点蔬菜，这个是吃点这个。啊？这是弟弟，这是弟弟。偶尔。That's a big one.
昨天进来。他这是都在标识那个车去吗？嗯，看一看嘛，等会儿万一走到那边就有了呢。错开，对不对？是因为我们这个背道背对而驰，就看不见他的字。左拐，继续左拐。前面。哪儿哦？这儿左拐又过了哇、啊？这儿哦，是这儿，这个是下去的嘛？你二左二出口的嘛？嗯。过了，刚才那个地方是左口，我喊你左拐也是你左拐。哦。这是下湖二了。哈哈。司机先生。出问题了。我看这儿写的司机先生，加油哦。左口你还没右边。哦，你喊他加油，我以为你说要加油。哎呀。这儿又是。天啊！加油找出口。嗯。左拐 ，OK。可能你手机是蛮好的哈。嗯。好右拐。看，我手机在这儿还发光呢。走，要出去喽。把这个天窗那个弄过去，弄在前头点儿嘞，弄一半。那边，嗯。好 ，OK。对了。给你们点儿新鲜空气。先给你妈发一杯。八几年，八九年。我给妈拿水。水了。两年半。三十年前去过一次，那儿陪姐们儿。我们要坐两小时的车，老子工加不加油呢？加烂小油烂小油价又要涨了，好像昨天说了
睡觉了呀？又睡觉？才起来？太阳这一觉就睡了，接上八点，真的呀？嗯。我中途还是醒了几道，我没醒。虽然我倒下床，虽然导游说我倒下床就直接扑干了。那个鲁班的鼾声还是什么东西？你露出来的，洗澡还没上床，我都睡着了。不晓得啥。我还没洗澡的时候你就睡着了。睡着了。是吗？我没洗澡，我有点收拾的时候你就睡着了。哦。来吧，我直接比你先睡床。嗯。上床就开始不嗨了。真的在扯不嗨，我想你录下来，想睡啊，我想动一下，你要醒的，我。哦噻，那你给我录下来噻。在那边给你想给你录的，想睡。真的在扯不嗨。还想吃烧烤？不想吃烧烤，我只是在想宜宾有啥好吃的。我吃点蔬菜，五粮液，多喝点水。宜宾是五粮液啊？啊，嗯，喝酒，九成。那我们都不喝酒的嘛。就我一样嘛。我闻到那个白酒的味道，我就想发呆。咋子？去宜宾啊？哇，就是往自贡，就是宜宾方向。你去吃过？吃过，吃过。你去吃过？哦，看安慰。朝宜宾那个方向。开始就没跑了噻，疫情之前就没跑了。你冬天你都跑了，我夏天要一直的跑哈。夏天嘛，你冬天，我说疫情就冬天感觉就没跑。冬天没。那哈儿你们要封了之后就没跑了。对呀，疫情那儿发生过就一直就没跑了。我跑了几天我就没跑了，然后很大气就。肯定很难重拾了。一般一段就不得再接起来就很难了。不可能。你看你。
我懂了。稍微开全部开全部。他是想提醒我坐后排也要系安全带是吧？就是那个给我黑皮受理的兄弟，那个在国外的兄弟，我那天看了鱼吧，我们在后排，有两次，我们有次是对新疆，有次西藏都遭交警给我们还警告处分的，罚钱没？没罚，给我们警告处分，还给我们开了单子的警告。你说安全的？后排也要系安全带。你看这前面我看几个车，我都是把后排的甩出去。都没算安全的，全系噻，全系。前排的真的是。哎，但是中间的不得算的呀。有啊，中间的。中间的在哪儿呢？没得的。那个。中间好像是没有的。哪？高学生跑。这。都是跑安全的。这。哎。倒不说，不要这个是。哎呀，摔起啊！这不是吧？这个就是，这怎么不是？这咋不是呢？中间的、那个、就是，中间是人。就是、高速路按理说都应该搞那么清楚。哎，真的，高速路。妈妈不对哦，是不是？这个高速路上必须两个带这样子啊，有一个在后头啊。对的，对的呀、啊。就是这样子呀、啊。对的。哦，对的。哎，不对吧？我也觉得，咋会是两根这样子呢？啊？对吧？所以你要弄进去哦，是不是要弄进去？哎，不对啊，哪弄的呢？就是弄手，对了，就弄手，对了，这样子就对了噻。哦，把包包取了嘛，对不起。我第一次知道这个是这样子那个哎。我也不晓得，这个是我的妈妹子，这个比妹子精致，我现在在车上。张冠李戴了。我们主驾的副驾就很多，插不进去的，难道这个是你的吗？都一样啊。不是拿的是那个扁的条儿那些。哦。我看他拿那个汗都跟着你流。他们当时想找肛肠科的医生。汗都拿出来别吃，那个汗跟着你流。他们说越拿越想吃。吃那个要吃肛肠科的 VIP 金卡才敢吃。吃了立马进去 VIP 绿色通道。但是人家自贡人天天都能吃啊，习惯嘛，这就是一方一疏。咋个？不管咋说，都赶那个甜的好吃，那个菜弄得甜呀，咋的？
能到这些景点去耍，真的要平时去耍。大家出来耍个串串耍，人挤人，人堆人，平时没啥时间嘛。大家都是没时间噶。只有退休的就可以。平时噶。都是一百年嘛，平时才耍的好，像你们那样，我们出去，平时出去耍好你看，你到吉祥人交通管制，我们那儿绕半天都绕不进去，平时还就不进去了。不准左转，而不准右转。他就给你，他就给你那个管制了，不准你朝那边。嗯。你运气好嘞，刚好看嘛，就跟我们昨天一样噶。你朝那边，你又只有朝那边绕绕过来。中国式的旅游，又绕过去绕过来。下一站去自贡，今天晚上去看灯会。带大家去看灯会，基本灯会最有名的，全国都有名的。很漂亮，很好看，很壮观。就打算去了新疆这边。你去了新疆，你肯定还想去西藏。不去，我高反。对不起，打死不去。坐车去应该就还好吧？你为啥你有高反？你都没去过，你晓得你有高反？我咋不？我八三就晓得。你八三跟那个不一样。有高反。哎呀，不一样。其实没得事。我上那个我们去是啥？去的那是啥子？避风沟是啥子山呢？不是，我去那个达古冰川上面，我也高反啊，我走几步就累。但是我觉得西藏还是不一样。脑壳痛才恼火。啊，都有点儿，我们都有点儿有。习惯就对了。习惯了，转。我们去爬那个啥子山呢？九顶山哇。嗯。适应一下就对了。睡也睡不着，脑壳又痛。我们。我们去西藏，在那个那天晚上住的最高那个海拔寺。那么早起来去爬山去？啊，那天的海拔寺。我们去西藏最高住的那晚的海拔寺好高的，我看下。海拔。5000米。5000多那天晚上我还想到，我肯定我睡不着，还不得事，还没吃药。上次去珠峰大本营。一个老姐姐去洗澡就着了。我去珠峰大本营，我那天晚上都没睡着。西藏，我们去年去西藏的那个哪一个地方？那个海拔。你去哪儿呢？喊你不要洗澡，洗澡就走。就是今年那天晚上。我觉得很牛，我西藏都不得问题。头痛嘛。